再过几天就是端午节了。曾经在日本节目《料理铁人》当中获得67次胜利的陈建一，他把当时获胜的冠军粽子带到了台湾，而他的儿子呢，这次也难得出现在镜头前，秀了让老爸都骄傲的厨艺。其实已经过着半退休生活的陈建一，这次也特地为了记录台湾节目，做了几道经典的拿手菜，重现这铁厨的风采。在日本料理铁人节目当中曾获得67次胜利，并拥有17连胜的惊人纪录，也是唯一从开播到最后一集连续7年都没有被换掉的五百天王铁厨。这是虾啊，这是虾。私底下的陈建一其实不像节目上那么严肃，父亲是第一位将川菜料理带进日本的四川人，把口味稍作调整迎合当地人喜好，因此陈建一的料理不讲求极致的麻辣，而是带有甜味的香辣。大油颜色漂亮，因为辣油的增色让大虾仁在酱料里更甜美味。エビチリできました。干烧虾仁吃起来肉质弹牙，酸酸甜甜又带点辣劲，更能提出虾仁鲜美。而其实早在上日本节目之前，陈家的料理就已经相当出名，因为他们家独门的麻婆豆腐热卖超过半个世纪，让东洋人为之疯狂。好，那现在开始我做麻婆豆腐啊。这个豆瓣酱很重要啊，颜色比较黑黑的嘛啊，为什么这个黑黑啊？经过3年的豆瓣酱啊，所以说这个麻婆豆腐是个辣味啊，也利用2种那个调味料啊，一种就是辣椒面啊，另外一种呢就是辣油。哇，香味出来了，你看。从父亲那一代就传下来的麻婆豆腐，使用超过15种香料，让刚烫好的嫩豆腐在锅里慢慢烧煮入味。起锅前用大火翻炒一下，加点辣油就是美味关键。花椒面吧，这是麻婆豆腐最重要的那个调味料嘛。加这个的话啊，这个香味出来了，而且是吃的话麻的味道出来了嘛。当大家目光都停留在麻婆豆腐上时，陈建一反而拿起刚刚的炒锅说，有留下这样焦焦糊糊的渣，才能显现出真功夫。你那个简单的汪汪汪汪汪搞啊，好像是那个点心界了啊，等了5分钟这从豆腐水分出来了，没意思了。所以麻婆豆腐等于是烧菜哦，糊的啊 ，OK 吗？好，麻婆豆腐起来。看起来又红又辣的麻婆豆腐，尝起来口感滑顺，层次分明，而且辣中带香，完全不呛鼻。这也是陈建一的料理能在日本屹立不摇的招牌菜色。不过，既然来到台湾，当然也要带点 special 的。日本话讲啊，咕噜咕噜。软嫩牛肉配上特调汤头与 Q 弹面条，这一碗融合麻辣鲜香，实在够味。应景的粽子，陈建一特别重现过去在节目里做过的冠军粽。Oh, look at the Iron Chef. I know the Chinese is Japanese. It's jimaki in Japan. Right. 连汪倩玉吃了都赞不绝口，获得评审一致好评。做工可是不简单。好，加鲍鱼加了，奢华鲍鱼与香菇猪肉一块拌炒，秘诀就在起锅后的汤汁拌入长形和圆形混合糯米饭里，让每颗饭粒都包覆鲜美汤汁。这就叫料理，你一定要吃，你吃好吃，客人大概是好吃的，你这样吃不好吃，客人全部都不好吃哦。
自己喜欢吃，客人才会觉得好吃，这就是料理铁人的美味哲学。米香与馅料结合的恰到好处，最新研发的口味则是把干烧虾和银杏一起包入粽子，浓郁的海鲜味中带有些许淡雅口感。先准备调味料，调味料味道上。这次陈建一来台客座，特别带着儿子同行，即使已经可以独当一面，但仍不放心的在一旁观看，父子之情溢于言表。朝天椒腰果的宫保鸡丁吃起来又香又麻，只是有个料理铁厨父亲，压力可想而知。你会很严厉的对待他吗？严厉？啊，不严厉的啊。对啊。喜欢他菜的日本人很多嘛，对不对？就努力追加那个他的客人就可以了。因为就是他的味道，我老爸的味道是他的味道。对啊。我的味道是我的，我不能做他的味道吗？不能做你的味道啊。但是我会学嘛。不想只复制老爸的味道，陈建太郎曾自己跑到四川成都拜师学艺，钻研新口味，把蒸熟后的甲鱼跟鸡肉相混合，让粽子风味变得与众不同。我有就是两个味道，就是我老爸的味道，还有我在成都学的就是壮壮的那个味道。两种味道，他超越爸爸。超越啊，这个不好说。有自己的，那我喜欢他做的菜，而且我最喜欢是我自己做菜的，然后客人给我说就是好吃，是我觉得最幸福的，是这样，就那么简单。喜欢料理，开心做菜，就是陈建太郎在厨房里的态度，而这或许也是受到父亲的影响。啊，不是啊。아무리간지러웠다는거나그랬죠워요헨신슈마오모시로이잖아오모시로이아래쓰고이아래홍콩一个小时之内要完成五道料理，光是手脚快还不够，更得兼顾创意美味，也难怪获胜者都被冠上铁人的封号。もうそんなこと自分で思ってないから、あのね、铁人使って自分でね一番料理がうまいなんて思ってないから、そんなこと全然思ってない、自分の好きな料理を作ってるから。享受料理过程，陈建一在比赛那段时间成功抓住评审口味，一次次获得胜利，平常也到处吃吃喝喝吸取灵感，身材比现在胖了五六公斤。喜欢吃东西嘛，晚上晚一点啊，吃那个就是面啦，吃那个肉啦，不行不行不行，你过十二点以后不要吃肉了哦。希望儿子也去参加吗？参加吧。不会，就是要求他一定要。不要要求要求，这个经营是很重要的。开明老爸放手让儿子自己去闯，已经过着半退休生活的他，现在最想做的事就是培育更多的料理人。たくさんの弟子さんに教えるんですか？これはもう絶対的，全部教える。全部都交给他们。你一直我一直这样的话呢，新的技术进不出来了啊，进不来了。这是我爸爸的想法，我也是一样的啊。身为料理铁人，陈建一最在乎的不是技术多高超，而是开心做菜，真心分享一道道美味佳肴。喜不喜欢吃美式料理呢？在很多外国人聚集的天母，有一家开业超过30年的美式餐厅。这个台湾老板他如何抓住外籍客人，让他们能够每天报到回味道地的家乡味呢？广告之后带你看。